你们两个下车！郭副院长，我是担心你的安全呀！服从命令，下车！下车！快！ 还走不走？小畅，就剩咱们三个了，你怕不怕？你都不怕，我们怕啥子嘛？那好，那就能开多快开多快，朝最烂的路走。 油门已经踩到头喽，没得办法再快喽！太快！卡车怎么没影了？开车走了。王副院长，厂区到这里十几里路，你是走过来的呀？ 这个不要命的郭永怀，看我回头怎么收拾你！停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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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 郭副院长，胡国顺。哎，哥老子的核弹头还没炸，经得起蒸呐。走吧，你倒喜欢他炸呀？<笑>搞两弹结合试验，这是非同一般的事情。美国人搞导弹核武器试验，那是在太平洋上搞的。他们有海洋霸权吗？ 苏联人不用到海上去，因为他们有西伯利亚，实验的风险性很小。可是我们的两弹结合试验呢，既不可能到海洋上去，也不可能到西伯利亚去，我们只能在自己的本土上进行。这个试验的风险还是很大的呀。采用地面各种条件模拟实验，起不到真正结合检验的作用。 只有采用全射程、全威力、正常弹道、低空爆炸的方法实验，才能达到实验的结果，又符合实战的要求。从导弹的可靠性和实验的安全性分析，东风二号假导弹本身就带有自毁装置，核弹头有保险开关，如有意外也不会引发核裂变。 这是不是太冒险了？大事要发生了，这万一有意外的话，后果不敢设想啊！非常多的，如果在试验过程中，大点声嘛，嗯，我岁数大了，耳朵不好使，大点声。怎么都不说话了？嗯？ 还需要我点名吗？聂帅，刚才大家都说了很多，你也说说吧。好，开了一天会了，我只想问大家一个问题：在我国的本土上搞这个两弹结合试验，它的成功概率有多少？ 钱院长，你跟他这个保票吗？怎么都不说话了？许森，哎，你是两弹结合试验的负责人，你说说吧。我们大家商量了一下，我们认为90%的把握。
我们还是有的。看来没有人敢打100%的保票啊。嗯，但是90%的把握是不可以的，我们的科学家还要继续的努力哟。哦，今天的会议意见我会向中央专委汇报。这是一枚真正意义上的核导弹，它将载着核弹头完成这次发射。大家必须牢记我们的口号，精益求精，一丝不苟。哎，小白毛，看你往哪儿跑。王珊珊，嗯，你干嘛呢？发现一根小白毛。哎呀，你够着没有啊？哎，不行啊，镊子够不着，你帮我找根铁丝吧。好嘞，你等着啊。哎，铁丝来了。这可是关键部位啊，千万不能出什么纰漏。你到底行不行啊？啊？哎，这是干什么的？这是啊，钱院长啊，钱院长，司令员，24号插座发现一根小白毛啊，我怕造成通电接收不良。哎，不行啊！哎，干什么去啊？我去助卷。我拔了一根猪鬃回来，我来试试。猪鬃，好啊，慢点啊，小白毛，看你往哪儿跑！哎，出来了，啊，啊，我用猪鬃把它勾出来了。这小子还真有办法啊！是啊，啊。好啊，你是我们学习的榜样啊，这是你们作坊最细致的一个典范，我要把它带回到北京去。总理，这就是那根白毛。看起来啊，你们的工作啊还是很细致的。总理，大家都在竭尽全力保证两弹结合的安全。嗯，我还是担心呐。你们都知道60年10月份苏联拜科诺尔发射场在发射洲际导弹时，火箭在发射台意外爆炸，苏联元帅聂捷林以及数十名火箭专家葬身火海呀，损失惨重啊。是啊，当时苏联发射的幸亏是一颗普通的导弹，要是一颗核导弹那就毁喽。所以我担心呐，我们呐这是两弹结合试验，如果一旦出问题，等于自己给自己扔了一颗原子弹，我是想都不敢想啊。怎么样二位，哎，学森同志啊，你们七级部能不能保证导弹不掉下来？我们保证导弹不掉下来。好，请坐。啊，刘杰同志啊，学森同志已经做了保证，你们二级部呢？
总理，我们也保证，即使导弹掉下来，也不在地面发生核爆炸。好，请坐。你们俩的话，我可都记住了啊。荣臻同志，你作证啊。两弹结合试验只许成功，不许失败，一定要100%的完成啊！啊，总理啊，100%是没有的，但是我们已经做了最大的努力。我总是在想，万一呢？总理，我深信我们的科学家、工程技术人员和基地的同志，都具有高度负责的精神。我认为他们的设计工作是做得很扎实。我们自己研制的中近程导弹已经多次试验，发射成功率是经得起考验的。再说，为了使我们国家的导弹能够真正成为具有强大作战威力的武器，也必须进行两弹结合试验。那么，谁去主持这次至关重要的实验呢？总理，我亲自去主持吧。你的身体？我的身体没有问题。荣臻啊，由你去主持啊，我就放心了。我去向主席报告。谁说中国搞不出导弹核武器啊？现在不是搞出来了吗？是啊，主席啊，荣臻同志提出要到现场去亲自主持这次两弹结合试验。好啊，老将出马，一个顶两个嘛。是啊，是啊，我同意。荣臻同志，这次去你不要背包袱，可能是打胜仗，也可能是打败仗，失败了不要紧。主席啊，你这是给我减压。是给你减压呀，也是给我减压呀。说句老实话，现在我身上的压力呀，比谁都大呀。黄河一去不复返，白云千载空悠悠啊。主席啊，荣臻同志主持这次两弹结合试验就这么定了。是啊。那您先休息吧，我们走了。好，去吧。走吧。哦，聂总啊，石森呐，你辛苦了。负责，聂帅。好啊，哦，好好，聂帅。哎呀，你们这个地方啊，爆栏很整齐，但有个问题，字儿写的不好。哼，您请吧。24号。伟大领袖毛主席接见我时强调，我们要有两手准备，不打无把握之仗，不打无准备之仗。核导弹的转运、加注和发射各项准备工作，我们都进行了反复的演练，为了确保安全，我们还针对可能发生的各种意外情况制定了应急预案和应对措施。目前各方面情况一切正常。好。铁道部调集了3列火车在红柳园待命，总后和国防科委调集了500辆汽车
在安西待命。此外，为了预防万一，空军派飞机对预定弹道两侧进行了200公里的安全搜索。好。试验那天，兰新铁路全部停运，西北地区机场全部停飞，西北地区高压电全部断电。好。核导弹在飞行过程中，一旦发生意外，自毁系统能不能保证不出问题？我们能保证。好。怎么了？聂帅，隐信机发生误动。这怎么回事？这怎么回事？这都快发射了。对呀，强奸了。血色永怀，你们去看看到底怎么回事。好的，聂帅。好，我们走。好，我们继续开会。双配程序上没有问题啊。操作上我们做了检验也没问题。按照规定程序再做一遍试试。再做一遍。咱这到底是什么发射机的发射呀？我也不清楚，这个关键的事。聂帅，我去看一下。看什么呀？引爆系统是整个核弹头的中枢神经，是最关键的最要紧的部位，稍有差错整个试验就会前功尽弃。坐下吧。科学的事情让科学家去解决。都检查过了，震动还是无法消除。没有问题啊。是吗？雪森，你的手指啊敲得太及时了。拆下核弹头再做一遍试试。哦，对对对对对对。咱们拆下核弹头我们再做一遍。来。好。聂帅，我还是去看一下吧。你去看什么呀？我话还没说完呢。坐下。成员。聂帅。绿化好多了啊，比我6年前来的时候树可是多多喽。聂帅啊，您现在还有心情谈树啊？嗯，戈壁滩就要多种树嘛，知道不知道啊？啊，解决了，解决了，解决了，问题解决了，解决了。怎么解决的？核弹头和导弹连接进行核裂，因为增加了重量，所以产生了震动。头体一旦分离，就不会有任何问题了。哎呀，那太好了，这就好了。做过实验了吗？试验过了，聂总，我们反复进行了试验。头体一旦分离，震动完全消除。哎呀，好，好，好，太好了，好，好啊。我说什么了？嗯，科学的事情，让科学家解决吗？学森呐，你的爹妈很会给你起名字哦。哟，聂总，此话怎讲啊？学森，学森，学问像森林一样嘛。聂总，都到了，导弹和核弹头按时赶到了发射场。嗯，好，不容易啊，50多公里路赶了整整3个小时，中间还迷了一次路。
现在好像风小了一点吧？啊，现在外面的气温已经下降到零下十八度，我得到发射场去看看了。聂总，我走了。嗯。哎。啊。雪森呐，你这些衣服不行啊，穿厚点。哦，聂总，我知道了，我走了。顺序来。对。聂帅，你总来了。两弹对接，我能不来吗？你总，两弹对接和通电很危险啊，你不能在这儿。你们都不怕，我有什么好怕的？你们科学家的命比我聂荣臻的值钱。给我拿把椅子，快拿把椅子来。嗯。聂总啊，原谅我再说一句，这儿的工作很危险，有我们在就行了，你不能在这儿。雪森呐，你不要跟我说那么多了，快去吧。走吧。好，快去。聂帅。你也去吧，我在这儿。收起导弹！立起来了，立起来了。科学这个词儿是个外来品呐、啊，哦、啊嗯，你们出过国的都知道。嗯，你问学孙嘛？是啊，英语发音 sense。嗯，啊、在五四那个时候啊，我们管他叫赛先生。嗯啊。既然是先生，我们就要尊敬他。嗯，所以啊，你们这些人在一起啊，要多聊一聊科学。哎呀，聂帅说的对啊。嗯，聂帅，张云玉报告，在罗布泊预定弹招区上空出现了一股六到七级强风，他们请示怎么办？
聂总，这么强的风一定会使导弹核武器偏离弹着点，影响打击精度，而且放射性尘埃也会随风扩散。聂帅，是按时发射还是推迟发射？给我接总令。什么？弹着区有大风？是的，大风可能会对发射产生影响，是否推迟发射请总理指示。荣臻同志啊，你在现场指挥，一切由你来决定。好。给我接张韵玉。是。接基地张韵玉。张韵玉，我是聂荣臻，罗布泊弹着区的风向情况有没有变化？报告聂帅，我刚刚组织气象专家做了实时观测和严格计算，初步判定这阵大风将以50公里的速度移出弹着区，八时左右天气可以好转。同时考虑到最坏情况的出现，我们已经着手弹着区部分人员做紧急转移的准备。报告完毕。好，我知道了。我决定发射程序不变，按时添加推进剂，9时许准时发射。发射控制室是最危险的地方，这里离发射台只有100多米，如果发射失败，最先遭到灭顶之灾的就是这里。这7个同志积极要求留下来，他们都写好了遗书，基地的人称他们为7勇士。同志们，红军长征抢渡大渡河的时候，你们这支光荣的部队涌现出了17勇士。今天我们要进行核试验，你们再次涌现7勇士，我希望你们努力地完成好这次任务，历史不会忘记。敬礼。一兵，首长，我是战士操纵员徐红，我不是党员。我感谢党组织对我的信任，如果在这次任务中我牺牲了，请组织上追认我为党员。好，同志们，我希望沉着冷静完成好这次光荣的任务，我相信这次试验一定会成功。报告首长，我们已经一切准备好了，为胜利而战，为胜利而战。10 9 8 7 6 5 4 3 2 1，点火。
1966年10月27日9时9分14秒，核弹头在预定高度实现核爆炸，中国两弹结合试验获得圆满成功。主席啊，在自己的国土上用导弹进行核试验，一次就100%的成功，在国际上还是一大创举啊。从第一次核爆炸到发射核弹头，美国用了13年，苏联用了6年，中国只用了2年的时间呢。好好啊，我们中国有了自己的核导弹，帝国主义的核讹诈就越来越没有市场了。我们要好好的庆祝，让全世界都知道啊。哼，我爸骗人，跟咱们说去西北散心，你看看啊，去实验现场指挥实验去了。他走的时候啊，我就估摸着是什么大事儿，果然天大的事儿。你说说他怎么就不跟咱们娘俩说一声？切，他要是跟咱们说还是他呀。也是啊，就是不知道他感冒好了没有。肯定好了。你怎么知道？哎，妈，你想想，试验一成功，他心情就好了。这一高兴，心情一好，这感冒是不是就好了？我爸，您还不了解他呀？也是啊。学森呐，我们爆炸的是物质的原子弹，但是它产生的巨大威力却来自更强大的精神原子弹。是啊。今天破个例，获救。哦，聂总，您的身体，我的问题哟，嚯，走，怎么搞的？就餐时间马上就到了，啊，你们都是两派的头头，怎么就叫不来人呢？森林，不是我们的人不来，是我们的人不愿意和他们一起吃饭，对，不愿意，因为他们不是站在毛泽东思想革命路线一边的，对，就是。你们才不是呢！你们不是，你们才不是，现在不是，你们都是中国人，吵什么吵？马上去叫人！韩殿帅，吃饭的人呢？怎么就这几个呀？啊，他们都是两派头头，不愿意坐在一起庆祝。你是基地司令，你管不了吗？聂帅，咱们基地人好说，都是军人，可是他们都是请来的参事科技人员，我管不了。要不然，我也不会丢这个人呢。聂帅，聂帅，同志们，搞实验的时候能团结合作。积极配合，这次试验成功了，为什么不能坐在一起吃饭呢？聂帅，只要他们的人不参加，我们是没问题。对，他们不参加，我们就没问题。你们的人不参加，我们也没问题。我们也没问题。对，没问题。你们不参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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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说什么呢你？聂帅，你把基地给我看好，无论如何都不能乱。明白吗？是，我会尽力的。你把这些个，我说，你们都把眼珠子给我瞪大点儿，
把石子儿都给我捡干净了，一个都不能留，听见没有？听到。白电缆呢？一会儿拿沙子把它给我裹好了，就像给老婆铺褥子。哎，组长，咱们都还没老婆呢，怎么办啊？是啊，没老婆，没老婆呢，没老婆就先练着。哎，好，这都干起来，先练着。张铁头，哎，司令，怎么样？好着呢。看谁来了！老司令，我可见着你了！你是谁啊？我是铁头，赵铁头啊！铁头啊！你老喽，20年没见了，我能不老吗？是啊是啊，20年没见了啊、哦，你都老喽，那我不更老了吗？你现在当上了副司令了，我也知道，你是不是经常到北京去啊？为什么不来看看我？我来这一待就是10年，最远去过兰州，就是他老往外跑。叫我在这儿给他守摊子，赵铁头，我让你在这守摊子，是我信任你。切，啊，你还在聂帅面前告我的状，啊？好啊，哎，为什么铺这些沙子呀？这是防耗子窑，防震。防耗子窑？这个耗子呀，它喜欢咬电缆，一咬就一嘴沙子。好啊，啊，这个办法好啊，啊，哈哈哈。这要铺多少啊？这个连起来有1400公里吧。都要这样铺吗？都这么干，保证通信畅通。好辛苦啊。同志们，辛苦了。首长辛苦。你们都过来一下。都过来过来。那边的。好，过来过来。过来。我今天让你们开开眼，给你们介绍一个人，这个人你们认识不认识啊？谁呀？我见过你，我在报纸上见过你，你是钱学森，你是大科学家呀！哎呦，一定是钱学森大科学家呀！是啊，长得也蛮普通的嘛。不一样，他说的没错啊，我就是长得很普通嘛。运气好，回家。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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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。司令员，你爱吃红烧肉，你多吃一点啊。你呀、啊、你呀、啊。云云啊，哎，跟你商量个事儿吧。聂帅，您就直接说吧。国防科委现在缺人，我想把赵铁通弄到我的身边，可不可以啊？聂帅，这可不行。我还指望他给我干活呢。他在你手下一干就是10多年，你也没让他去趟北京。我想把他带回首都见见世面，不可以啊？聂帅，你看咱们能不能商量商量啊？啊，好吧。那就商量商量，你拿一个方案吧。好，聂总，你血压高，红烧肉还是少吃两块吧。是啊，聂总，少吃两块吧。要得要得要得，要得。哎，这个情况不要告诉瑞华同志啊。哦，为氢弹原理试验而秘密建设的工程设施。我去看过了，速度之快令人满意，
两弹结合睾丸，氢弹的研制成了当务之急。同志们，现在外面不太平，氢弹的研制工作不能停下来，一旦停下来，就要误事儿，误大。